是画的，这是染，这个要染20次，就是在玩那种不同的蓝的层次跟在不同的布种上它的可能性。古老的传统工艺在手中变得很时尚。设计师徐秋怡最新的尝试，爱上蓝染。它是天然的染料，那没有甲醛。我们这个系列其实都是没有甲醛，它是用自然定色。只有在植物上才染得上去，只能用天然的材质。蓝染的特性在徐秋怡眼中正契合当今环保的趋势。在染布慢慢铺下的过程中，设计者的心情也随着转换。自己比较大的感动就是说，从那种植物一直到变染泥，然后自己慢慢去染它的时候，所体会到的那个所谓的时间慢时间这个概念。放慢脚步，对快速流行有了重新思考。徐秋怡开始用剪法做衣服，不需要复杂的剪裁，人也不需要被衣服宰制，可以轻松地丢洗衣机清洗，不会褪色变形。参展时已经有20几个国外厂商洽许。这个系列就是玉米纱有一种皱褶的，在国外那个反应非常的好，那穿起来也不会胖，对，所以可能跟剪裁也是有点关系。要精心给啥给啊，老师说这是我精心的设计作品衣型 set， 作品很独特。从生活需求去发想，也尝试将蓝染结合皮革做包包。许秋怡说，盲目追求是一种忧郁的进步。他更想留住在本土文化里那些可能被遗忘、单纯的美好，就是试图就是说怎么样用不同的材料，然后可以用一些比较简单的一种版型跟款式，然后让现代人可以慢慢去接受。创造出简单舒适但又值得珍藏的衣服，是设计师徐秋怡追求的目标，也展现了他对珍惜文化和环境的思考。我是精心嘅設計作品衣型 set， 我是精心嘅設計作品衣型 set。